大家好，我是小强。50年八次分区半决赛之旅，洛杉矶城的另一支球队拥有这个联盟并列最多的总冠军，而快船却连一次分区决赛的经历都没有。伦纳德受伤和爵士不差的状态似乎都在给快船判上死刑，但快船可以期待的是，卢已经把轮换做到了极致，他拿出了过去不曾有过的魄力，毕竟还拥有乔治以及正在爆发中的雷吉和一杆投射手感在线的角色球员，还有快船这轮把五小阵容的防守轮转速度拉满，真正做到了无缝衔接。这五爵士半场用超过五成的三分投进17个三分都没能赢下比赛，这六米切尔和克拉克森的出色发挥让他们一度把分差领先到了25分，97.1%， 这是爵士本场比赛最大获胜概率。而曼恩就是那2.9%概率里最活跃的分子，他单节20分创造了快船队史纪录，这支被命运诅咒的球队在这么久的历史里无人做到。这个刚打了两年打法还蛮愣的小伙子创造了历史，你能预料到曼恩的爆发吗？能也不能。爵士的策略在碰到快船的五小之后，防守的覆盖和轮转是一定会出现漏洞的，在大部分时间里他们依靠放掉不那么准的射手在大样本里取得了很好的效果，但这是悬崖边上的决战，你赌的是对手的手感也是自己的命。曼恩今日投进了7个三分，有6个都在底角，他面对爵士给出的空位完全回应了。他季后赛是一个低产且不准的射手，但对手让你去决定他的命运，你绝不能放弃这样的机会。除此之外，曼恩继续不知疲倦的奔跑，在戈贝尔的头上补扣，疯狂的快攻，并且在阵地战接球突破上篮完成终结。坐拥三届最佳防守球员的戈贝尔在今夜挡不住曼恩，39分，这个分数是曼恩大学和职业生涯所有比赛的最高分。他并不以得分见长，但当机会摆在你的面前，你没理由不抓住他。是他在第三节的爆发帮助快船顶住了对手，缓过了一口气，才有了第四节快船万箭齐发无人可挡，堪称2K 名人堂级别难度的发挥。第四节的暂停归来，米切尔弯着腰大声拍手，雷吉大口呼吸，曼恩眼神坚定，恍惚间这变成了双方在决斗场的殊死搏斗。一个名不见经传的小子站了出来，一时东西方文化的交汇，我最辉煌的时刻就是现在了。第四节快船几乎不丢球，他们已经完全进入了 zone， 谁也没法把他们拉出来。27分的雷吉就像当年季后赛30+10帮助球队获胜一样，流着泪说，我带你们回家，快船这支从不招人待见，自己也爱做，还伤掉了带头大哥的球队，真正迎来了队史最光辉的时刻。就像曼恩的无预警爆发一样，快船在这个 NBA 的历史里也终究是个小人物。让我们从此去梦想遥远的一切，让我们去赶海，拾起小小的海星，而黎明就在前方。喜欢就点赞订阅支持我吧，谢谢。